我覺得咧，中國咧係好強大嘅，從一個好短嘅時期之內發展起身，變咗一個咁強大嘅國家，我真係覺得好驕傲。咱们今年是建党100周年嘛，然后也是香港回归24周年，我们想过来感受一下这种情怀，就是有这样一个机会在香港是特别难得的，我们就特别孩子们啊还有家长们一起带过来看一下我们这个建党的历程，了解一下。因为我是在香港的内地过来的学生，从19年之后经历了很多嘛，在这个时刻来看这个展会会有一些特殊的感受。虽然你们的历史材料呢，其实历史课本里面都学，大部分都学过，但是在这个时间点看过来的话，就会有一种新的感觉，感受到了国家对各体的一个支撑感。